爱的，你到了吗？你不会还没有出发吧？我已经逃出来了，我不会去赴约了。什么？你说你不来了？是啊，我已经出国了。什么出国？我觉得我们应该好好思考一段时间。爱情并不是像我们两个这样的。我是说，我想离开一段时间，好好思考一下我们两个人的人生。我知道，就算现在我跟你说对不起，你也不会原谅我的。那就等下次再次相遇的时候，我一定郑重地跟你道歉。好好照顾自己，保重。我们帮你找到他了，就是甩了你那个坏男人。来，1、2、3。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